其实这一回冷气团来报道，伴随的是强阵风。您看到是苗栗以南已经发布路上强风特报，这样是在高雄，在今天下午开始呢，风势越来越强劲，很多地方出现了这阵风8到9级，所以灾情就出现了，像是呢路树直接呢把行进当中的车子给压烂，还有鹰架倾斜，甚至有路灯倒下压到整排机车，还好没有人受伤。 高雄仁雄路强风把路灯吹倒，整个压倒路边一排机车全被监视器录下。中正4路上头晚间6点多，一阵强风吹来，轿车狠狠被路树砸中，挡风玻璃整个碎裂。驾驶站在路旁不停拨打电话，此时的他刚逃过一劫，还余悸犹存。就行进中，他突然倒下来，我吓到，我就赶快刹车停下来。风实在太大，下午4点40分左右，前进区光复2街这棵路树也被强风吹倒，几乎连根拔起，横在路中央，还压到一部自小客车。据讲那台风啊呢，结果出来看路就这阵倒去啊。多一阵风啊，你咻咻咻，这大声啊呢。另一边，民生路文武街口也有工地围篱被吹垮，施工单位紧急排除障碍，幸好没人受伤。 民众走在路上寸步难行，原来受到大陆冷气团南下影响，高雄下午开始都出现强风，包括鹿竹、楠梓、左营都是8级阵风，弥陀区还达到9级阵风。阵风8级以上啊，我们都是要注意的。到明天清晨就会缓和。风好大哦，我们家小明摔倒了，肋骨还断了6只。国术馆摆在骑楼的模型也惨遭强风吹倒，真的粉身碎骨，业者只能苦中作乐。除了高雄，再看到嘉义县中埔，风势同样强劲，使得中华路一处工地因架倒塌，压到溃线区，造成836户一度停电。台电紧急出动人员修复。虽然南部吹起强风，传出不少灾情，但也幸好没有造成严重伤亡。记者南部综合报道。